么多职业不去当，对不对？那不是剑姬吗？剑姬，好好的职业不去当，嗯，还是无双的。不管怎么讲，乌迪尔现在其实进入到 S3 之后，大家觉得这个英雄简直跟不上版本的节奏啊，因为他是一个短腿加短手的英雄，其实主要是短手。在于乌迪尔，由于他所有的技能都是要通过普攻去打出来，对不对？所以你可以认为他的作战半径几乎为零。嗯，这是最头疼的一点，在于 gank 嘛，还凑合。然后到团战里头，你真的很多时候就只能是一个这个纯肉盾吸收伤害，然后呢用你这个熊形态。你在这佯装掉线是什么意思？啊，我看这边，我看这边路口啊。嗯，这站在这动也不动。对方有机器人，所以出门来抓蓝 buff 其实是非常常见的一件事情。上来跟队友站在两边的入口，那样的话从哪儿来都无所谓。包括他去打红嘛，这边我觉得你们是不是在这个地方放个眼比较合适？也是。60秒的眼你放哪啊？都是放，对不对？哎，他是听到了你心灵的召唤吗？心灵的召唤。打野的时候大家要注意一级生凤形态，你的输出或者说打野效率会很高，但是呢尽量站在这个就是打第三下能把所有小兵都覆盖到的一个。这边机器人要来，那岂不是要勾我的 buff？ 我从上面绕一下，他应该不知道。哈哈，你敢来勾我的 buff？ 哎，他勾我了，那没问题，上虚弱，我这边开着凤用身上的这个 AOE 烫人，然后帮助伊泽瑞尔烧一下，这边闪现过来打我，那你交闪现我觉得我也可以上了。拿到了一血之后，那人多就可以继续上啊。其中这个血瓶不要忘记一直磕，一旦开打尤其一团的时候开打你就磕血瓶无所谓的。是的，又有一上点燃，但是大家千万不要慌，一级的点燃你磕药是100%没有问题的。对的，只有75点还是70点？70点，一级是70点，而且它分5秒来跳。事实上呢这个每秒钟的伤害也才14点差不多吧。嗯嗯，而你每秒这个光嗑药的回的血就是十点，然后你自己还有一个回血2.6，对不对？所以几乎是不掉血的。嗯，五点儿。那其实刚刚这一波换就2-1已经是大赚了，而且我们拿到了一血，对吧？嗯。还有一点在于就是赵信对面的打野的跑到我这儿来跟我换命，那接下来出来我打蓝 buff 什么的没人拉我也无所谓，但赵信的话恐怕就会比较伤。这也是我记得以前做竞技到底的时候，那是 S2 刚进来的时候，你站过去点，就跟大家说过，就是乌点这个英雄由于打野消耗其实比较低，因为它有龟壳嘛，然后呢这个打野效率也比较快，其实他非常乐意跟对方的打野英雄进行一个互换的这样的一个七伤拳的打法，因为我不管第一轮第二轮这个打野有多伤，往后走我都能起得来。来去救一下他吗？这家伙居然还打了红 buff， 你速度还有点快啊！身上好像还有个蓝 buff， 哦，只有个红 buff。不会的，他是不是打了你们家的红 buff 啊？不会不会不会，你看他打红 buff 就不会从这边来，而且我们这边是有眼的。那这样的话，他会去打自家的蓝 buff， 然而他不知道我在这儿。我稍微看看中路有没有机会。好像可以啊。卡萨丁状态太差了。啊，跟皇子是发了个信号进行个两面包夹。赵信，信爷我来了。好的。看看，哎，你这什么东西啊？大家看，闪现过来减速，那就好办。闪现过来减速之后，赵信肯定是没法跑。嗯，因为虽然我身上没有红 buff， 但是我移动速度还是比较可以的。他一旦被减速，是吧？又之前他又交了闪现，送了一血嘛。这样的话可以顺便刷新了自己的，不是刷新，就是从他身上拿了一个红 buff， 然后又从他家里偷了一个蓝 buff。简直是大快人心。你只能说这里其实正常三级我建议大家生凤形态，因为你打野效率会比较高，但是由于我能走到这儿来 gank， 所以我决定升个熊。不过我觉得我也升早了，万一这个炼金有眼或者他不上，其实我完全可以在出去决定真的要 gank 他那一瞬间再去升熊也可以，稍微有点心急。正常三级升凤凰打野速度会非常的高，不过还好了，我现在马上也到四级了，感觉没什么机会，所以撤。先打石头人，打完石头人到四级，用二级的这个凤凰再去打红 buff， 效率会比较高。而且还有一点在于，就是因为我身上已经有一个刚刚拿到的红 buff， 所以我尽量晚一点再打红，这样的话我能保持持续的时间会更长一点，对不对？分开。
贪这个伤害，因为居然没有被石头人打死。因为你说的难道是我有说什么吗？大家注意稍微拉一下，因为这样的话可以把你的 AOE 伤害打分摊到，不是分摊，就是尽量覆盖到每一个小兵的身上。对的，但是现在由于 F4 这个地形有点改，所以以前这个地方其实很好打，但是现在稍微要拉到外头去，对，往这边打一下不太舒服。我们看看中路有没有机会。中路好像两个人拼得很凶啊。中路主要是对面卡牌也没有闪现，然后那个点燃已经交过了，状态这么差，对吧？实在不行我就让你不能补刀呗。其实乌点这种蹲中呢真的是非常要有耐心，他减速但是上不了，这就是由于乌迪尔的没有突进的这样的一个能力，所以导致你在兵线不好的时候来gank呢，经常成功率是非常低的。刷出了 F4， 那就来打一打。队友问我没有闪现吗？是的，我第一个闪现交完之后到现在还没有冷却。呵呵，你可以聊一下，开局那个还没 CD。 其实我现在就是我建议大家把这个召唤师技能的一个显示时间呢调成分钟加这个秒钟。为什么呀？我习惯用秒钟。因为三百秒你能直接三百秒你能直接反应成为是五分钟吗？那180秒呢，对不对？我觉得这有点麻烦。然后这样我赶过来，就是甭管怎么说 gank 的时候呢，一旦对面已经开打，那就是你的机会。这是乌点跟其他正常人不一样的地方，因为我的持续追杀能力很强。好的，动了。好的，顺便拿到了一个，然后回家。回家的话可以出一个宽刃刀，然后这一局，我觉得因为开局就是相对比较顺。不是，我觉得开局我不太顺，只是对面比我更不顺。我的打野效率跟 gank 成功率其实比较低的。你是觉得你的队友顺了，你就不顺了？你不能这么说，就是对面的那个赵信肯定比我惨，但是我也谈不上特别顺吧。你想，我7分钟了，才5级。如果除去就是第一轮这个爆发卡牌废了，第一轮这个团战的结果，我现在其实也就是101而已。那不管怎么说，继续跑到长期要刷野的话呢，一个这个金破之石再加上一个工资装，可以来有效缓解我打野的一个回血跟回蓝。队友在说卡萨丁赶紧出去游啊，但是由于一级我们打过团战，我打蓝 buff 的时间其实已经是将近3分钟，那卡萨丁出门的时间可能会稍微晚一点，但是大家不要着急，等我一会儿拿到这个蓝 buff 自然是有办法的。好的，兵线比较靠前，队友一旦开打，你是不是发现就是这个套路。队友一旦已经开打了，你成功从后面来绕呢，成功率就比较高了。哎，你别这样皇子。你不是人呢。这一招不错，我学到了。这招学到了是吗？是从你这边学到的呀。我真是。你也没见过吗？我自己其实有想过这一招很好用，但是你也别真这样。这招很好用啊，反正都必杀了，对不对？行，反正必杀了，老子下次不去上。畜生！你下次留着闪现。搞错了，我下次不管怎么这个追人什么的，我永远跟皇子站在一起。对不对？我要贴着那个炼金。不不不，你下次就是皇子教的大，你直接教闪现进去。别，这太伤了。哦，男枪，你还啊上去，他一下来怎么办呢？勾过来没关系。哎，那这边可以打龙了，男枪已经死了。打龙啊，少年们，你那边追一个辅助有什么意思呀？那打野也过来了。哎呦，这。其实我觉得这就是一个把自己主动权交出去的感觉，对吧？你去追他们不打龙，那主动权就在对面身上，他什么时候跟你打，他让不让你追上，这你不是100%能控制的。你跟我一起来打龙，对面要么来抓我们，要不然叫我们开心的拿龙，那我们就上去跟他们打呗，那反正也是他们吃亏。要么等一下有个勾。哎呀，懂的。那机器人就刚刚就在这吗？好，他伤了，只能说是闪现一个拍，然后这边助攻都没有昏倒，烦，一个人头够了。现在继续打龙啊，快，炼金在上路，皇子在上路，对面只有一个辅助的机器人加上一个快要复活的男枪，无所谓的，打呀你们这帮。他说男枪出来了，但是你有惩戒呀，怕什么？你是个神经病啊，他去烧那个辅助，我都不知道他图什么。然后男枪一下来把我打死了，就我在这个小龙处被
队友反复的卖，而且是多个队友。就是大家看完切木教学大全就一定要记得把握主要矛盾，对吗？嗯，从最开始你杀完南枪还去追什么辅助机器人，本来机器人就是一个很难追的英雄，有两个辅助啊，努努还有一个是这个机器人，没意思就不追了，而且龙就在你的眼前，你去追他干什么呢？你来打龙你信不信他百分之百自己送上门来送给你，他如果不送那也 OK， 那我们就直接拿龙，这正反两面都是一个非常赚的选择，他非要自己去追，然后最后伊泽瑞尔我就不说了，我都伤了，没见过这样玩，就打野的队友不如对面的一个辅助，我记得他成功能来打这个蓝 buff， 然后打两下，不要打第三下，一不小心拍死了，第三下会出点误会的。你不是很喜欢这样的误会吗？现在那个我们那个赵信，感觉不是我们那个赵信现在小地图可以看到他在上路，所以我建议大家赶紧过来抢这条龙，发信号啊，这个时候就是一般打野什么的去干个上路的时候。你想怎么玩，冷静点，赵信已经过去了，这个大哥，所以我就说了五点，真的，我以前在微博上聊的都是真实的情况，就这一局我的队友是神经病里头比较正常的那种，但我只要拿五点，这也是这个英雄上来我就说，嗯 ，S3 时代能不选他，尤其打排位就不选了。这确实是第一，五点是一个自身打团战也好，什么短腿、短手的一个英雄，就是你任何时候的发挥都需要你的队友来协助你。对吧，没有团控，没有很强力的 AOE， 对吧？对，你很多时候就是你给队友创造一个环境或者怎么样的，队友帮不上你的忙，那这个时代一个纯肉盾确实做不了太多事。嗯，还有一点就是在于我发现只要选他队友都不正常，你说无数次，神经病特别多。 你不也是吗？哎，伊泽瑞尔这个回声还可以，这个相当称赞一下，你前头在龙那个地方的失误难免的嘛，就算了，就一笔勾销了，一笔勾销。你真是一个不记仇的人。那我能怎么办呢？我说伊泽瑞尔，你是我儿子，拳头公司不放过我的。拳头公司说，我才是 EZ 的爸爸。我们的皇怒，你现在干嘛？啊，上路来说点明线是吗？是啊，这亏的是皇子没有被我干死，对不对？但是皇子刚刚不让我拿人头，这件事情你记账了？啪，这个雄心在派人，啪，然后刚刚。差一点点，所以赶紧切个凤形态，用 AOE 把它给烫死了。这边也是说一下，打野一般到别人线上去进行一个，就比如说别人不在线上的时候，去线上占一点兵线的时候，尽量不要推别人的兵线，因为很多时候对于 AP 或者上单或者下路的 ADC 来说，你推他的兵线他很痛苦的。是 ABC 又贵了，嗯，然后这个时候呢也不能指责他，尽量鼓励一下，对吧？我们这种打教学真是要压抑住自己心中的狂怒，嗯，我们的狂怒你驾驭不住，赶紧去收这个什么兵线。然后这一局我出装，大家可以发现，因为我感觉皇子和这个卡萨丁都是这个切入比较强的，就是我要跟上他的节奏相对来说呢有点难，所以我出了一个五速鞋，而且这一局由于对方其实没什么减速，对吗？都是控制，所以我可以不出这个三速鞋，用五速鞋的这个先手能力来代替我的一个多路游走支援、多路 gank 以及这个 gank 或者说开打之后呢，你这怎么摔的？把我摔到这儿来，切个熊再拍。哎，这一局你就对吧？你贴近了吗？对，你在里头，就大家互相来抢呢，这无所谓。你抢到了是你狠嘛，对吧？你上来就把别人关在外头是什么意思呢？卡牌飞了，卡牌飞了，飞到脸上，卡牌的飞，然后机器人的虚弱，什么都有了。卡萨丁跟你，但是我们的，对，我穿着五速鞋的话其实往这边是可以的，然后交了一个闪现下去，卡牌在这儿可以玩。你晕我干什么呀？你们这些人赶紧抢个人头，还没抢到，失误了，算了。哎，其实我是打赞，这条小龙到现在还活着，嗯，还要打，那可以走，直接从塔下走，对吧？从两面包夹，排上吸我有什么用？在外头切个缝形态，赶紧走。然后现在可以拿龙，别了，你没状态，真的可以拿龙啊，大哥，杀了一个卡牌，一个机器人，然后男枪空血回家了。没有状态回家，但你们还没打完，会不会？而且乌迪尔打龙就是其实很耐打的，就是他有这个盾牌，因为你看到我现在这个十级了，已经有四级的一个龟形态。
打打打打，看一下760点的惩戒伤害。嗯，这条龙活了好久。这条龙早100年就应该死，760点惩戒拿下。应该是现在应该算是第二条龙了，嗯、对吧？2129，真是，这已经是一条龙爸爸了。龙爷爷，回家啊！啊，赵信来了。刚刚打龙撤退的时候，小地图就发现了，所以到这个地方来勾引一下，哎，拍一下，对吧？再见。你别走啊，你去追啊，来快快快，我在这儿我在这儿，来来来来，你看我脱了一件衣服勾引他一下对吧，把自己的肩膀露出来，来嘛赵鑫，在这儿看到我健硕的胸肌了吗，还能抖两下咯吱咯吱。你脱了自己的衣服勾引了他吗那他不来就不好办了对不对，你看着我的眼睛，你说的是、啊、你脱了自己的衣服勾引了他吗你要不要这么龌龊。然后现在这个出装呢，对面其实是减速比较少，控制很多，对不对？像卡牌这种啊，机器人这种。然后所以我带的是一个就五速鞋，之后呢还是赶紧出一个蓝 buff 刀。蓝 buff 刀我觉得现在应该是三件打野装里头性价比最高的一件了，因为第一它撑血，这是合成配件里头有这种撑血的东西，然后它提供韧血，在这样的基础上，你合成的时候发现它居然还能提供你很高的护甲。去下路看看，这边下路应该有眼啊，你从这走。是吗？试试看吧。已经变跑了。有五速鞋，而且合成了，就是附魔了这个欢心之后啊，对不对？就我还是相信我是能这个地方伊德瑞尔，我觉得你其实不用跟他来拼命。因为你马上赶上了，因为他已经没有退路了，你退就是了，他怎么办？他到塔里头去追你啊！来来来，继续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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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原来是有伏兵，那先拍一下，然后切个熊再吸收。皇子来了，继续上啊！切个熊，减速了之后拍晕赵信，继续往前走。变个卡牌你也可以有啊。走，往前走，不要怂，往前走。来来来，你击飞我，你想想还是算了，卡萨丁没有状态了。卡萨丁这个蓝 buff， 我不是刚刚给过他吗？什么时候？就已经很久了，好吗？很久了吗？嗯。他现在身上不是有吗？身上是红 buff。哦，红蓝两个吗？红蓝是有两个，没错呀。看来卡塞琳也是，他是出时光了吗？我管他出了什么，反正我已经是神装了。是吗？是，卡牌就这个状态。我跑到中路来收一波兵，你还这个收兵是假，养装收兵线，然后等卡萨丁来的时候，等他交一张牌。好的，就等他交一张牌，然后先开龟，这个地方小心点，大家注意一下。先开龟再开凤进去呢，就是跟我们其实之前提到的这个小技巧，拼命的时候先开凤再开龟，这样的话你龟可以有一个这个额外的法伤加成，嗯，对吧？因为你开凤可以提高你的法伤，然后开龟的时候拼命的时候还可以吸血，但这跟冲塔尽快拿人头是不一样的。你先切龟再切凤进去，就是你身上本身呢进塔的时候有一个护盾，但同时你在塔下打人的时候打三下可以打出那个5级的爆发 AOE 伤害，嗯，所以是先开龟再开这个凤形再进去拼命。有的时候大家要临时的根据场上的这个局面来选择。你说上路是不是很头疼？那我一个五速鞋还附魔了欢心的人，我到边路来干可真是说来就来的呀。乌迪尔应该说他是一个无突进的英雄，他的短腿集中在这一点，但是呢，嗯，其实整体的一个持续加速能力还是比较快的。嗯，你说如果皇子对那个炼金开个大，炼金把他摔出去怎么办？确实有这样的情况，对吧？那你也先困住他。好，南墙这边要跪了。EZ， 赵信，你别回城了，大哥！哇，他把我踹，你让一下，你让一下，这边他打不过我，就我三分之一的血打一个满血的赵信，就这，到哪都有神经病。就我一个人又有这个 buff 又有五速鞋还附魔了欢心，对面是跑不掉的，嗯，他干嘛要自己上来送呢？你要问他吗？下路刚刚好像也是被拿了一次双杀，对， EZ 和情侣都挂了，感觉这一局三路都劣势。我的数据其实已经在三路帮了很大的忙了，龙也是我拿的，但为什么不能否认你的本能。烫一下龟壳和鸡形态升得差不多了之后，哎呦，单杀了一次还可以，终于了。我有时觉得卡牌是因为没有卡牌是很怕卡萨丁的，你这个地方要跟一个炼金去浪什么呀？
你说你这句浪有意思吗？然后呢被男枪一炮打死。很多时候我觉得有些行为真的是没有意义，你又杀不死那个炼金，你再打他三轮技能他都继续在你的脸上刷冰。我都不知道我要出什么，这一局因为有炼金所以我要出一个符文壁垒。符文壁垒的话不仅仅是对抗像卡牌啊这种消耗型的中单英雄，同时呢由于对方有炼金，就长时间在人堆里头这个毒物如果能给团队去增加一些魔抗的话呢，肯定对团战也是有帮助。大家出装的时候尤其乌点这个英雄还是比较灵活，就我们在这个教学的时候很少看到一个英雄就是第二件装备就有那么两三种选择，然后第三件装备又有两三种选择。对对对，事实上乌点真的是一个一定要根据临场敌我的阵容来灵活调整。还有点他本来就是主家的技能不一样，打出来的效果也不一样。但目前来说打野基本上还是一个龟凤互点，根据你场上的局势尽可能的主点凤形态，因为打野的成功率会比较高一点。好，这里先帮队友扛住所有人的伤害，对，让自己的队友在上头输出，然后往上头走的时候呢稍微绕一下这个钩子。哎，很聪明哦。然后看看队友了，因为我已经帮队友吸收了第一轮火力，然后接下来处于一个对方技能真空机的状态呢，就是队友能够发挥战斗力的时刻了。这其实也是乌点非常常见的一种打法，就是我一个人死扛在阵容的最前方，利用地形和自己的技能扛大概3到4个人的技能，扛完之后呢，当然你也不能一直死扛着，该撤就撤了。撤完之后一般残局就是对方技能交完之后你又没死，还能继续在这个 ADC 旁边掩护一下，一般来说团战是能打的。啊，对不起，最近有点感冒。好像我已经感冒很久了呀。是吗？身体不行啊。哎，哪像你呀、身强力壮的。那当然是这样，这边扛着这个塔直接带走，敲完这个塔之后对吧，还可以适时的救这个男枪来干一干。算了，有人就算了，有人就这我能说什么呢？你可以说被队友卖的吗？他是被你卖掉的吗？我怎么就卖他了？就我杀，就是你想，我发现他身后有人，我都撤退了。在我撤完之后，他明明看到有机器人什么的，他还要进去跟别人打。那你要说这是我的问题，那我就是只能说对不起了。你这么，你最近好，这边伊泽瑞尔，因为他打了一个信号，所以打完之后，就稍微往后面让了一下。对，想到你们又丢中二塔了。丢中二塔是小事啊，你赶紧去把那个把龙的大龙的视野给补上啊。还差点钱、赶紧秦女同学发了信号赶紧去啊，不要看一个炼金在这边绕绕绕绕绕，你以为他真的是在这边干什么呀，他就是吸一下注意力而已。好的，秦女说好的。哦，不是，是那个卡萨丁说的好的。好什么好，赶紧去符文壁垒做成。刚刚说打一批小狼就差不多了，没想到还多收了一堆兵线。你可以买只眼，还要教卡萨丁吗？好像你的卡萨丁玩得非常的不错。卡萨丁这种无脑英雄，你就找准了对方 APC 跟 ADC 对吧，适时的先藏好自己，然后他对面 APC 跟 ADC 总要上来输出的吧，对吧，你不输出那也正好，那我就一辈子不露面。你稍微上来输出这个位置一旦差一点，我就上来丢你一轮技能，我不说一次非得把你刺杀死，但你每次上来都要意味着被我打掉半血左右，你到第二次再上来的时候我就带你走了。这就是卡萨丁一个非常标准的团战思路。 我用卡萨丁经常就是冲进去之后就再也回不来了。那说明你上的时机需要调整一下，斟酌一下。是的，我们的本能这波打团战应该说我们整体的思路应该是非常简单的，就上来我先帮队友扛，至始至终我都在履行这一点。然后呢就他们四个人考虑到我们这个阵容决定了，就是大家在前排互相顶，然后后排拼输出的这个方法肯定是行不通的，因为我们这边伊泽瑞尔大家想也想的知道，这样一个娘炮的英雄他能有什么输出，而且对面的一个前排的英雄是什么，是炼金这种肉，对，炼金选出来就是看你选伊泽瑞尔他就选炼金嘛，对吧，是这样的一个关系。对，所以我们只能说频繁的利用我吸收伤害，然后皇子带着这个卡萨丁去切对方的核心英雄，也就是男枪和卡牌。尤其这一局我觉得卡牌真的很好切的，卡萨丁几乎就是卡牌的爸爸，只要你顺利度过了对线期，对不对？对线期是卡牌
兵线对线七对卡牌有一个技巧在于，就是我上来就不停的切红牌什么的，刷 Q 技能猛推你的兵线，我就是让你把这个一级开始我就把你这个兵线压在塔下，让你补不了刀，往后走你的刀六的时候你连这个饭盒都做不出来，然后你的这个游走效率肯定会降低，当然这也是我个人的一个想法，是应该还是有一定道理。那你的卡塞丁玩得非常的不错，堪比你的乌迪尔。那只能说是这个英雄在打你那个分段的时候好使吗？我一定要强调是你那个分段，我那分段也比你低不了那么一两百分了，千分是吧？好，就被摔过去了。这卡塞丁还被吸收了第一轮伤害，然后自己没死倒是还可以。那我帮助队友来挨个来控，其实刚刚有一点在于先赶走了对方的卡牌。嗯，卡塞丁要死但还是跑好，这边打赢了之后就继续往前走。其实这一波我们发现真的是如刚刚所讲，就是先撵走对方的 APC 或者 ADC， 尤其是刚刚皇子借着卡塞丁卖的这个空隙，这边你走位啊，你我就最烦这种队友你知道吗，就是对面根本一点退路都没有，他百分之百就要死了，你管都不用管他，他肯定会死的。对面交了闪现交了点燃就过去贴你脸必死的状态，他要跟你打，他图的是什么？不就是跟你换条命吗？你真的傻傻的去跟他换条命？这个就大家玩的时候为什么，哎，你说这个你真的傻傻的要去跟他换条命，为什么你要歪脖子？我歪了脖子吗？对，就我纳闷呗，为什么呢？歪受不了了，一分钟龙，所以你就知道这也是玩乌迪尔特别难受的一点在于，就是你给队友造就的这种环境呢还需要他去一点点判断。你打个比方说像皇子，我觉得这个我上来控就控到了，我自己输出是一波爆发式的，对不对？嗯，这队友该上就上，就是有这种号召性的，甚至于有类似于像这个狼人的大，像这个莫甘娜的 Q， 又或者是虚空先知的大招，对吧？这种具有非常明显的号召力，就是你技能放出来大家知道就是这么打。而乌迪尔没有，你上来拍哪个你自己都是临场决定的，哪个离你近一点你能赶 ADC 还是能赶 APC 都不一定。这边你大招算了吧好不好，我们先撤，队友在蓝 buff 那边，这里掩护队友一点一点撤，不是说要为了打，我只是为了撤，然后等待队友切入之后再上。然后卡瑟丁我真的是这个情侣的大招虽然控到五个，但是我觉得团战没法玩，切个雄心菜挨个等等等等。你的真是，我的真是不会掉的，相信我，相信那个相信我的，我不要相信那个不相信我的你自己。天哪，刚刚这局你知道问题发生在哪吗？一直到情侣控到五个人，我觉得这百分之百是一波大团灭，结果卡萨丁上来他第一轮技能切过来放给了一个赵信，就老抓着什么赵信呐、炼金呐、辅助啊去放自己的技能，何必要学这样一个刺杀型英雄？你说为什么你每次选乌迪尔的时候都会碰到这样的队友？因为乌迪尔的一个打路人最尴尬之处在于你自己都是一个临场多变的英雄，所以队友是我也能理解，我这个蓝 buff 没抢到，他很难，很多时候他不知道应该怎么打，就你无法给队友一种很鲜明的引导，你干嘛要晕我呀、啊？你这样让我助攻都混不到，他居然有一个水银系带秒解了我的晕。伊泽瑞尔依然是选择跟对面换命，其实真的没必要。当然说刚刚这个地方已经不太好走了，跟之前那个是不一样的。继续上啊，有机会的。切下。想想我现在是一个五级的雄心态，机器人也未必能跑得过我呀。虽然他是一条钢腿。但我感觉绕路的这个地方他自己开了那个皇冠呀、啊、好吧，他既然有皇冠那就没办法了。嗯，你看现在可以退回去打龙嘛，对吧？这个地方其实刚刚是有机会，然后队友一直说不要冲啊，安心打龙啊，节奏节奏。哎，你就别提节奏了，节奏一直都在我这儿，至少我们这边的节奏我已经尽力了。然后卡斯丁又开始了，你今天没吃药啊，要去跟一个辅助换命，一定要跟一个辅助换命。他换了之后呢，由于他换命的地点还在别人的家门口，所以导致我们想撤退的很难。嗯，什么时候想打，什么时候不想打，什么时候该打，什么时候不该打，崩了崩了，这四个问题要想清楚啊。你现在往这边赶，但是这里我这里要接应一下队友撤退。嗯，
哎，然后伊德瑞还在那骂，早就说了不要打嘛，对不对？你这边应该听我的指示，你就别猫在那边了，赶紧过来支援呐、啊！你就只会在旁边嘲讽吗？就我这么努力的去追一个，他那个辅助我，我觉得努力有问题吗？也不想想我经常是为了谁，跑到这个四五个人的枪林弹雨里头，而且很多时候我真的觉得自己已经必死了，有的时候觉得的物价其实挺弱的，对不对？但是正因为如此，我们应该更加的要比正常人努力一百倍去战斗啊！一辈子跟辅助换命，对不对？让大家见识一下全是这个傻逼职业的坚持，什么？和八零后老男人的这种信念，来杀我呀！投什么降？疯了！不想疯的那个人已经快是我了。就我很难想象现在我们人头领先，我很难想象这一局应该是我们赢。你也很难想象你的数据现在这么好的情况下，队友老师反而，你没想到他们都丢小龙，但是他们都拿大龙。这第一条大龙就不好说了，第一条大龙就是中间没有视野嘛，被偷掉了。嗯，神经病。我们不会，我能干什么？没有防备的对手，这主要队友还在，早就叫你不要冲了啊！问题我觉得我追机器人，哪怕没有追到，就是我上来先尝试去追，有问题吗？嗯。我努力去制造一些机会，不然的话逆风局怎么赢呢？事实上就发现没追到之后大家就撤嘛，你就直接去拿小龙稳稳的呀。唉，说很烦队友这种逆风局还来指责，我都没有指责你们，还有人发起投降，就是还半天不点掉，烦死了。那不是你们，我点了好吗？我上来第一个点否的就是我呀。啊、哦。嗯，你不是说你不点吗？不喜欢点这种东西啊，因为我当时有点烦，想赶紧把那个东西给取消掉。好，现在再回家1000块钱，准备出什么？出什么？出一个复活甲呀，这样的话能死在人堆里头。没有，对吧？对于拳师来说，背后受伤真的是耻辱。是吗？对，所以我已经不能再残局一个人活下来了，我觉得也没什么意思，老子还不如第一个死呢。生死轮回，他们生我死，队友生吗？是的，我真的宁愿队友能够多活一段时间。这边也是皇子说等我放大了之后你再上，确实像那种皇子他有一个信号，什么梦魇什么的，关键是他一定要带着卡萨丁去冲对方的核心英雄。这边稍微边退边打，你还进去，大哥？好，那切能切得到卡牌吗？卡萨丁没有过去，这确实也很难。继续在人堆里头，哇，现在这个穿透系统打得我真是，我现在近200的双抗，3000点血，在人堆里头也就是两三秒立刻见红，交过了闪现，然后心率的大，继续往后走，在塔下也只能打成这样。这就是我刚刚说过的，大家在前排互相顶，然后拼谁的后排输出强，打这种团战我们一点机会都没有。我记得最后一次打赢团战也就是在这个地方，因为那一次是皇子先手突死了 ADC， 嗯，然后我赶走了卡牌，在卡牌和就是 AD 和 AP 第一时间其实都没有怎么打输出，只有这种互相换后排，利用自己机动力和突进能力的优势，包括卡萨丁这么飘逸的一个英雄，对不对？那你们崩了呀？那人头领先，局面大崩，两条大龙都拿到，我只能说呢，平心而论也反映出来了乌迪尔这个英雄现在在一个版本的软肋所在吧。拉回来没死，要死了。你想说什么？我不想说什么。我看你好像很难受的样子。那你当然难受了，我死，我想想我哪次死了，小龙那儿神经病 EZ 飞上去男枪一下来我死了，对吧？这死的真的是事故。然后还有一次死是人头大幅领先，但是打团战就是没有办法，在前头扛了，我估计有扛了个15秒左右，然后还是死了。你别流泪，我还没有流呢。没，不是我感冒了。哦，出一个复活甲。最关键是打的时候还很烦躁，就你觉得就是已经这样了，赶紧去尝试赌一赌吧，去拼一拼吧，队友还不跟你一条心。对不对？嗯，这个是比较痛苦的。其实我觉得，真的没人有资格去质疑一个去尝试去积极拼搏的这种游戏态度。跟队友聊聊一下，
皇子在我先手吸收之后，因为皇子我觉得他刚刚上的有点急，如果我能再吸收一点点技能，然后皇子再突，他就不用往回撤了，对吧？哦。然后同时这个卡萨丁也能更加自如的切到人堆里头去，我觉得现在切男枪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但是在上路阿尔塔打赢了那一次之后，他们拿到大龙什么的，男枪装备起来了，就再也无法形成皇子一个人就能突死 ADC 的这种剧情了。嗯，没有这样的情况，真的是团战非常难打，只能靠团队的配合。然后现在大家又是各自有各自的一个想法，再继续的带兵线。但是下一波团战你们怎么办啊？如果你们还是每次打团都能打，都打成这个样子，这怎么玩吗？不知道啊。就这一局，我觉得，而且我觉得 S 三有，是不是以后有一个地方可以修改，就是这个附魔可以退掉？因为我现在很想出一个家园卫士，但是我要卖就只能把整双鞋都卖掉。你说以后就只一层一层卖吗？ 对，只退这个附魔啊，或者你把家园卫士这种就是局势会变，然后就是我在原来的这个附魔的基础上，我加我再重新出，加个150块，你让我再合成一下，是不是会好一点呢？就是改变吗？对啊，不要换新的哦，对啊，成家园，对啊，哎，有可能。嗯，我现在已经没有办法，就出一个这个什么来着？女神之泪，这样的话我往后还说不定还有点输出。然后现在由于炼金已经出了冰杖，然后你有必要这样把所有人卡在外头吗？我就尽量死在人堆里头了，然后稍微帮一下伊泽瑞尔进行输出，就前头要帮，后头也要帮，伤害要扛的，输出也要打，然后打不过啊，确实打不过，因为输出很低了，现在已经男枪，你想想本身男枪输出就比那个伊泽瑞尔要高，然后下路还经常被双杀，还有一点是对面又出了个炼金，然后还有一点在于你看可以看到污点，哇，仅仅是被炼金这样风筝几下，就不仅仅是我逃不出这个减速，包括我的手非常短，我作战半径非常小，导致这一局非常无奈的输掉了。那好吧，我们的本能好吧，那好吧，那真的是只能说乌点这个英雄你死得好惨的，我是死得太惨了，你这样可以吗？而且大家会发现正常呢，我们会放一场这个英雄正常发挥，然后队友在你的带领之下取胜的录像。乌点我决定就是刚刚这一局是正常中的优势局，还有很多局就是你会碰到更加想象不到，就是因为上一局我好歹打野gank还凑合了，还有很多时候我就是因为我无法保证每一局我的打野都是顺风的，如果我再逆一点，然后再摊上这种无法理解乌迪尔这种多变的男人的队友，就只会更加的难玩。但我觉得这一局会好一点点，因为对方的那个冰鸟，我冰鸟对方的那个冰鸟，对，我玩乌迪尔，最开始想录的时候，录失败的时候呢，有他在我这边，这边过来依旧是蹲下 F 四，我看一下你们这边居然有，我没有看错吧？四楼，泽拉斯，泽拉斯还有这个皮肤啊？是，然后我就发现了，你们能不能这样？我说怎么老是队友，喜欢玩弄我呢，对吧？你们能不要这种高分带着低分去打吗？老子明明就排在一个四楼，然后发现，那个什么五楼说，我1500啊，然后泽拉斯还开始卖萌，我1300呢，我到底是掉到了怎样的一个地狱？就是因为之前路塞恩，你知道吗？从1800滑落之后，我发现，那好吧，反正掉分了，我就来用污点呗，起码在1700的这个分段能用吧。发现不是这样，是吗？是的，乌里尔在2000分以上是不是就你就忘记有这个英雄了，就没了，一个蛮王排位就不要选这个英雄，你选是不是别人就秒了没到这种份上，但是打团真的很吃力，可能分高一点会好一点，因为队友打团思路会好一点。有没有很针对乌里尔的英雄？对乌里尔的英雄很多啊，努努啊，诅咒巨魔啊，艾希啊，然后包括像刚刚这种卡萨丁，如果在对面的话，其实就是你也看到了，针对他的你也看到了，你这根本就追不上你。我是一个近战贴脸的英雄，就是我连技能都没有。那狐狸这种你是不是更痛苦？狐狸还好，为什么？因为我很鄙视狐狸，我上来气势可以压倒他。看一下自己的惩戒，算好自己的血量，然后稳稳的将其收下。
打到上路去，这局我决定再也不升什么凶铲了，没意思。我感觉刚刚我打蓝的时候呢，盲僧去打 F4 转红，所以我应该有希望能够在阴台下进草丛之前先开一个龟，然后发现毛都没有啊，已经去上路，可以去帮忙反蹲一下。我现在去反蹲有点晚了，要看看，要我这谁叫的？哦，是我们这边叫的闪现。哎，我先猫一下，这个盲僧很有可能会回来，他不回来呢，人就在那个里头。但是我现在没有熊，勾引你就应该先勾引他一下嘛，皇子。W， 哎，这个人突进过来了，这个没反应过来，他应该没有看小地图。但是他的闪避依然是让他换了一条命。你有闪现啊？我有闪现是啊，但是我没有熊心态啊，我先升一级嘛，对不对？时刻要留意自己这个经验条。大家五级快到六级的时候，哇，我闪现都不用讲，然后烫了一下送的。所以，对哦。所以这一局就是乌点为什么就是我说我在 S 三分段打了五局乌点就赢了一局，我再也不想打，因为我觉得只有对面神经病在对面的时候，我才能赢一局，就是这一局，没错。打完之后我要封刀了，赶紧撤，升个三级的。我在想本来就空血了。他看到屋顶升了三级，然后他还拼命的冲到前面来。不用回家，刚刚还说三郎让给这个谁，然后我就直接回家出个宽刃刀什么的，出个这个惊魂之石。就发现中路兵线不错。然后依然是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屋顶 gank， 尽量就千万不要盲目的来上，就是一来等兵线的位置好，二来等。就是哪怕他只是上去补刀，这也叫开打了，对不对？他稍微往前一点点，注意留心计算你自己插到他身上的那个距离和时间，耐心的等待一下，适时的也要判断对方有没有眼。他把晕技能放了，我觉得这个他应该是没眼的，对，他刚刚放了一个技能，所以我先切一个龟。好的，这就有了猫出了，好久啊，你还隔我，你真是烦。这个闪现我觉得交的还是比较有价值，因为如果我卡在那边把击杀凤凰的时间再晚一点的话，恐怕就无法来击杀这个，对对对，谈不上击杀了，保护一下我们的队友。然后泽拉斯由于前期一技能等级比较低，所以一般是发两轮 Q 才能放一个，不对，应该怎么讲呢，这个放第三个 Q 的时候第二个一技能才好，所以刚刚确实没法再控住盲僧了，非常的可惜。哎，第一次看到厉害的屋顶，哎，是吗？他没有看千木教学大师吗？一会儿要带他去看一下，对吧？哎，我刚刚想惩戒的时候他消失了。没有，是视野卡了，是吗？我觉得有些解说可能就是这样死的。来来来，有机会了，这个位置很好，依然是等兵线比较远的地方开打，交了一个闪现，二连闪现，继续上，这边他已经没有位移技能之后，南枪你别怂啊，你这明显我乌点三发这个凤形态打出来之后，你看到这个南枪的这个血量没有 ？EZ 的，就差一枪。南枪如果刚刚不选择后退的话，真绝对可以打死他，而且我不用死。哎，就大家还是无法理解乌点他的特点嘛，就是我没有突进，没错。但我位置好，如果我通过自己插入的这个时机来就是你走的路线跟这个时机，导致我虽然没有突进，但是我上来通过考看这个位置，刚刚其实是盲僧在干的时候已经被他打走了，然后拼到残局的时候盲僧在 W 回来，我在小地图就看见盲僧是从这个中路的兵线消失到 F4 那个地方去了。正想说有没有希望的时候，一发 QQ 到了两个，太胖是什么呀？太棒了。这哲拉斯玩的可以哦，对吧？哲拉斯玩的很可以哦。哲拉斯 Z 开头的哲拉图。我好像是红 buff 骑手，是啊，红 buff 骑手转的蓝 buff， 蓝 buff 人的惩戒嘛，是的。蓝 buff 之后想去对面的红抓一下，结果发现对面不在红，然后已经去上路了，所以你再过去反蹲，是拿到了两个人头。然后作为污点，就是这个英雄的核心特点在于多变的话，就是第一可以针对对方的打野英雄，像上一局我觉得跟对方这个赵信的勾，这个叫什么呢，勾心斗角。然后另一点在于有的时候对对方这种特定的 AP 英雄，他非常需要蓝 buff 的几个这个特点，这个几个人啊，凤凰狐狸也算，乌鸦狐狸也算，卡萨丁还凑，卡萨丁不好抓。哎，他们在上路的话可以直接打龙，这边可以真的可以直接打龙，
就是七八级的时候，如果对面去抓这个上路，对，但是泽拉斯有点杀意已决的感觉，打出来了弹，但是这也是泽拉斯其实还包括安妮不好打这个凤凰的原因，因为他有两条命，而你的爆发呢是有限的。这边我在塔下先烧死，用 AOE 的这个技能烧死了这个谁，能保护他吗？想，我想拍上去，但被对方这个两个小兵卡了一下，嗯，位置被堵住了。其实我们录这两场录像的时候，还是乌迪尔还没有加强的时候，就是现在大家看到这期节目的时候呢，应该大年初五的话，应该早就已经进入到那种，我先看一下自己的惩戒，670点伤害，但是盲僧的龙说老实话是比较难抢的，因为他最后 QQD 对太快了，尝试一下没有希望就只能作罢。然后说到这个，嗯，说到这个刚说哪来了啊，现在加强是每切一次形态可以增加你4%的双抗，但是我觉得其实无伤大雅，乌迪尔依然很弱，因为就现在乌迪尔不强不是因为他的双抗不够高，对吧，嗯，是因为他这个作战距离太短，团战里头老是有力气发不上，然后同时你想想，当你有100点护甲的时候，我算你切三层，然后多加12点抗性，也没什么区别，很大嘛，对不对，所以不影响我对这个英雄目前的认识，很多时候真的是出于一种坚持，因为这是你第一个入手的英雄，这种肉，而且这种肉搏的英雄你不觉得吗，你能打赢任何一场战斗都绝对是在你在前方出生入死枪林弹雨里头眉来眼去，为什么要眉来眼去，动不动偷偷脱一件外套接到这个草丛里头躲一下他的闪避，然后呢虎形态拍晕，然后因为不知道对方这个盲僧的地点位置，对，神经病嘛，你就不知道他这个什么时候会在哪里，该撤就撤了，穷寇莫追，地图上也是看不到他，嗯，先来看看绕小红 buff 吗？盲僧，我在这儿，快来快来！我这次连裤子都脱了。没戏，先让一下，他要 Q。这个小子就不打了，留给对方一个 surprise。是。然后红 buff 这儿是不是有啊？没了，盲僧身上那么大个红。是吗？哦，真的？那现在有机会啊！现在就有。现在有机会，我就不在这儿交闪现了，这有点亏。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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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能晕住他吗？身上有蓝 buff， 技能冷却的非常快，这边再来一下拍柱切凤形的一二，你真是个哪有你这样的踢别人不踢要踢我，我真是立刻就开始在语言里头嘲讽你踢我干什么呀，旁边一个个输出那么高，你干嘛就踢我呀，是啊，并且你为什么就是不能让我拿人头，上一局的皇子就是你是吗，二话不说一个大招把我关在外头，并且还有点在于你跟他们体型比起来你看起来很重的样子，对吧，对吧，没必要啊，你踢我干什么，一个乌迪尔我能干什么，或者他盲踢了一下，盲踢了一下，那你真是盲踢，他从头到尾都是盲踢好吗，他没他睁不开眼，盲晕住他，好的走前面去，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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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位置不是特别的好，嗯，这边啊有针眼那就回城，在有针眼的地方回城，别人都不知道你走了还是没走，对不对，蛮怕的，只要你没在线上出现他不怕呀，他那你好骗了一个闪现莫名其妙，再来一次就是仗自己有一个闪现来堵我是不是回家了是吗，我真是谢谢你，然后依然要打得凶猛一点，一定要暴力点，所以我点了龟壳啊逻辑出了个生命线，因为九级的时候尽量就是把这个龟和凤都点到4点呢，你这个救命啊，去救泽拉斯啊，就感觉不偏科你知道吗，比较均衡均衡，那你把虎形态给我点出来呀、啊，不偏科，哎，这个形态现在不好使，你想想爆发虽高但是乌迪尔没有机会上去打爆发、哎、你要这个爆发是个400码的技能甩出去那我就跟你玩，你想想厉害的英雄无一不是这样，你的高爆发很容易打出去，包括这个像这个卡斯科为什么厉害，他 W 技能多远啊，他切入多强、嗯、你说那个哎，我刚想问什么来着我忘记了，嗯，12分钟你一边想我一边去插眼，
好，对吧？七分钟、十二分钟，这个对于经常需要蓝 buff 的英雄来说，真的是非常合适。然后顺路你从这个地方走下来呢，对方一般来不及把控你的这个 gank 时间。包括刚刚秦女已经教过了自己的闪现，然后抓人的时候，大家还有一点就是在于尽量绕着这个人的脸上跑，因为这样的话，首先秦女她这个大招就只能控一边，对吧？你如果就是追着她屁股后面打呢，她一反身一个大，你全都晕住了，她可能就跑了。你走到她后面去。对，所以大家打的时候就尽量就是拍晕住她之后，走她的上面，就拍一下走一下，拍一下走一下。好，这边看一下自己的惩戒。稳稳的收下730点的惩戒，收你一个蓝 buff， 真是。这宝石他是没有见过屋顶吗？他说他1500，可能真的是1500。中路说自己1300，那有点扯。嗯，我是说那个宝石骑士，他看到你抢个蓝 buff 都在那特别惊讶，碉堡又碉堡了。碉堡了，是。你是？他没见没打过排位吧？真的，我没法说。这个人太可爱了。我已经因为通过玩屋顶掉到这种小朋友局。嗯，有想到那个上次有一次玩那个树人的时候，你扔一个那个小树苗过去啊，那个小丑中一下就是啊，然后再扔过去的啊，那个也很可爱。那其实还好，是一种。确实是可爱，这种呢你只能说是小朋友，小朋友没错，没见过。哎，来来来，又过来又过来又过来，嘿嘿嘿嘿嘿，牛踢我，谢谢你，把你追到前面去拍晕别人。这个地方感觉，哎，官员在后头吸收这个伤害，不死扛，在龟壳快要打掉的时候呢不死扛，然后看看上头怎么玩，来一来，开完龟壳再往前走，往前走，换了一个。好，宝石晕住呢，那么我就先不用熊拍，因为这样可以最大化的进行一个控制的时间。是的，但是由于对方已经跟我反打了，所以我就没有切熊，我是先切了一个龟，点死他，快快快快快快点死他，闪现还没点死。那这个地方由于我怕他技能冷却之后又是一轮这个就逆转了，对不对？他 QW 打一技能任何一个冷却都不好办，所以我直接是闪现把他打死。再看看这边，边退边吸收技能，然后皇子我看看你还有多久到场。他应该是已经最快速度在往这边走，但只能说他出来这个时间还是有点差，南墙的位置也非常的不好，这个地方可以撤，但是皇子马上就要到场，我决定拼一下，开个龟走人。哎呀，情侣怎么打到这个时候还要打？好的，看一看有蛋，然后皇子选择跟一个情侣来击杀。我早知道你是这样，我根本不会理你。我早知道你是来杀情侣的，真的，我就走了。哎呦，第二条龙又丢了。这是你打的屋顶就这样的局吗？啊，哎呦，你不能指望每个队友都特别的会玩，就是一个队伍中间总会有会玩的人跟不会玩的人，稍微宽容一点。而且他抢到龙了，我突然发现他怎么就不会玩了，他一直是故意演出一个要杀情侣然后骗对面去打龙。因为你想想刚刚如果我们完成一个他杀的是其他的，对对，完成一个比如说击杀了一个这个伊泽瑞尔和一个这个那个谁来着凤凰之后，我们也肯定是一个皇子就交代着，或者就剩下一个宝石什么的，我们也没法去拿龙。所以呢他想得很远，他上来呢就把我先gank死，然后把情侣杀了还没有眼。对对对对，太漂亮，真是聪明，简直会玩啊。这一局哇，碰到了这种高端队友，我觉得上分有戏了。嗯，稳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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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跪了是吧？最后啊，不好吧，我们这年终的最后一期是不是？哎，我发现你们的中路的泽拉斯很会玩。哎，你应该说我早就告诉过你，那个谁，那个麦兜的游泳圈，因为我打乌迪尔跟他阻挡过两次，他在我这边。是吗？对，所以我乌迪尔要怎么能赢，就在于你之前碰到过的一些老面孔是不是在对面。我整个人都扭曲了，我们的狂怒已驾驭不住。不过我还是觉得刚刚泽拉斯去阿尔塔那强杀他有点不值，因为你想你是跟一个中单的辅助在换命，对不对？嗯，你不觉得这种说法很讽刺吗？我们也经常说，哎，霸王你就中单打辅助安妮啊，哎，出五速鞋啊，哎，出了一个皇冠啊，那可以啊，一会儿我们一起上好不好？你先说，对不对？来到这个地方插个眼。是哦，插眼的时候呢，就
就感觉到了，冲塔之前一定要搞清楚身后的这个伏兵。这边我们边撤边打皇子，我们四个人在，然后泽拉斯马上也到，五打五，不着急。皇子这边有点有伤得这么凶，他没有大拍晕，然后先杀死一个人，一边撤一边打，男枪被晕住的话就不好玩了。那我只能说等待泽拉斯的加入，先不着急，挨个拍晕一下，马上队友完成支援，然后切凤形弹上，交了一个闪现，这边继续打输出，打完三下之后就开始用雄鹰弹挨个拍晕人，然后再照顾一下队友，因为主力的输出肯定是在泽拉斯那边，这个时候配合队友，五点任何时候都不要忘记你是一个人在战斗，往前走，再控到他这一轮，然后我稍微等一下再拍他，因为这样可以晕他更长的时间，往下走，开凤形态进行输出，三二，最后一下的时候又打断了我第三下 AOE 输出，但是没有问题，这个地方哎，他居然没死，等一等等一等，他们两个人他借用一技能想跟我拼的话，其实我的凤形态是 AOE 的魔法障碍，往前走，我整个人都燃爆了，一二三nice 哇抓 kill 没有见过，有点儿，这个英雄能拿四杀我，你看那个宝石，我整个人都燃烧起来了，宝石真的没有打过排位是吗？哇抓 kill， 他说哇抓 kill， 然后下面的人说哇我碉堡了大神啊，那他既然没有见过五角，我只能说赶紧推销我们节目啊，欢迎大家收看我们的 GM 教学大全，没错就是教学大全，教学大全是什么呀？教学大全，对不起对不起，以后你打没打排位都会叫你是没拿过四杀吗？这么激动干什么呀？斗，这是个斗，真打得好亮啊！刚才那个，觉得很多时候你都谈不上什么技巧，在那个时候就是你觉得应该怎么样就怎么样，该怎么切技能就怎么切技能，我也不好说到底有什么样的技巧，反正就是凭气势吧。我觉得还有点是反应，打得多了的时候自己会有一些条件反应，对，就对面不用去思考逻辑， 就对面上了你就怎么样，没上就怎么样，对不对？那一瞬间就该怎么样就怎么样了，然后还是这一套沿着别人打，包括你放这个大招你是打不到我的，就所谓乌迪尔拍从侧面插入，然后兵线绕得好，然后拍到人之后呢永远在他面前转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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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转，你往下放技能我就在你上头，要是发条碰到乌迪尔是不是都哭了、发条真是，就发条其实真的非常怕乌迪尔，因为在于乌迪尔这种持续追杀能力强的英雄其实是比较能够克制发条这种偏风筝的 APC 对吧？对、发条是一个持续靠技能就是反复来进行释放，还有发条的那个技能它不是指向性技能，非常的痛苦，而且如果反应快一点，就事实上我状态好的时候手热的时候能够做到，就我上来先黏着你跑，我一辈子就在你面前，而且就是在于我躲完你的小技能之后，你终于忍不住要开大的时候，看那个三个小球一脚闪现出去，然后再回来继续打你，哇你要完成这种操作，对面真的是操作都吐了，转晕的时候你干嘛要走冰杖，冰杖顺风局出冰杖很厉害的，虽然有点非主流，但是原理是这样的，就是你这个你就粘人吧，对啊，你只要开启凤形态在别人身边走来走去，所有人这个群体只要被你凤形态这个 AOE 烫到它都是减速的，你要回头欣赏一下吗？不是不是不是，我算一下小龙的时间，刚才不是别闹了别闹二二对22分钟，老子这么专业的人啊，我回头看一下欣赏一下，你也把我想的太肤浅了吧，你以为我被石头人打死过吗？啊，你以为我被你拉了黑名单吗？你想试一下吗？我也被拉过好像。你好意思？来来来来来，终于1700了，是，你终于是1700了。打完这一盘，我要封刀，再也不用五点了。这样的话，我最后是完美的，我最后是起码是一个开心的 happy ending。哎，野兽之灵。其实他的风格还真的是非常劲爆，你觉得吗？就热血这种感觉，就往别人脸上冲嘛，男子汉嘛。虽然说打排位呢上分才是第一，但是只要是胜负之外，你皇子是不是都有这个习惯啊？有人头的时候我都要吐了。来配合自己的队友先杀面前这个，我感觉会比较好一点。那个情侣无所谓了，对吧？还要走，那我就杀一绝了。往上走，闪击的雄心态，开个熊，我们的黄铜闪现拍，开一技能有什么用？我们的狂怒你驾驭不住。nice。其实真的，我在排位赛当中很少看到有这样。
对啊，反正玩起来就其实操作还比较一般，你知道要好，大家一看这个地方绕塔的时候呢，人不用看你是不是走到小这个二塔附近，反正小鱼都看得差不多了，你就开一个龟形态，尽量就是视野盯在哪，但自己在哪呢，你不需要一直看着。